荣幸跟大家分享一下我 TR90的一些经验这样哦。那我觉得在这地方其实我非常的感动哦，因为呢，我觉得说在这么多的前辈身上，包括说我们的周博士的身上呢，我觉得看到了真的是一家亲的一个精神哦。就是这地方真的有回到家的感觉哈，所以呢，我今天呢，因为有自己的一些是 TR90一些故事跟一些我对 TR90这个市场的看法跟大家做分享哈。那我觉得也非常的荣幸呢哈，我跟我们的 Benny 哈，是这一次我们大中华区在美国年会呢哈，就是代表的3位 TR90，代表其中的2位这样哈，是值得给一家亲一个热烈掌声呢。我在那个用这个吗？在上面好 ，OK。我在一个有一天公司他跟我说，就是我有机会成为 TR90的见证的时候，其实非常的兴奋，可是其实也非常的紧张。为什么呢？因为呢，台湾第一批的时候只有两个代表哈，也就是说台湾。TR90卖的好不好呢？其实就看我们这样，所以我相信Benny应该有同感这样哈。那么呢，但是我那时候发现说，这个市场为什么是我们必须去掌握的？因为这个市场非常的大哈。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大家都知道，65% 对自己体重是不满意的，而75% 在探索管理体重的一个方法。所以体重管理的市场是一直在增加的。在时代越来越好的情况之下，大家吃的也越来越好。直销是这里面最棒的一个分销的一个管道。那这个东西有什么重点呢？重点在这个地方，这个市场目前是没有龙头产业的。我们讲到速食业，我们可以想到麦当劳；我们说汽车产业，我们会想到非常不错的汽车，宾士或什么这样子。咖啡业，星巴克。但是瘦身业，你会想到什么呢？没有，它没有产业在这个地方。它没有一个龙头产业在这个地方，所以呢，这个市场为什么这么的吸引人呢？因为它不用教育。各位想一想，我们从不是智慧型手机到大家都智慧型手机，其实有一段历程是需要经过，是需要教育的。从听 CD 到 MP3，这些我们也是需要教育的。用数位相机都需要时间的，但是呢，我们要教大家瘦身是不需要时间的。因为这个市场已经存在在这个地方，看我们如何去拿到。而 TR90呢，势必成为一个龙头。当大家以后讲到瘦身市场的时候，第一个反正就是 TR90了哈。这是我拿到公司的第一套的那个瘦身的试用产品了哈，就是长这样子哈，非常兴奋。因为讲真实的，这一套产品非常感谢公司哦，因为这套产品在初期呢，真的我觉得呢，用1-2万美金呢哈，都不见得可以买到它，对不对哈？因为这是在初期最具有价值的一个产品的系列哈。好，一开始它是长这样的，其实一开始的我是长这样子的。刚刚我跟一位伙伴在聊，他说：“我上次去年看到你呢，我不觉得你胖啊。”对不对？不觉得我胖这样，但是看你瘦下来，完全觉得之前很胖这样。因为其实是这样子哦，每个人呢，我记得我在这个时候的时候，我常常会问我的伙伴说，其实我不算胖，我只算有一点就是肉而已嘛，对不对？对，其实我认为呢，每个人的内心中呢，都有他自己最完美那个形象，但是呢，就是因为我们知道瘦下来很辛苦，我们知道瘦下来呢，就是不是那么容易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其实常说服我们自己。其实不用瘦也可以很好哈，所以当时我是这样子，但是很开心的，因为吃了 TR90之后呢，我觉得它吃的过程呢非常的愉快哈。怎么说呢？我那时候在吃的过程，因为我是签保密协定嘛，所以我基本上我 po 在我的 Facebook 上，就是 po 一些像这样子的照片了哈。我说瘦身边吃美食这样哈，大家都觉得很奇怪，那为什么会看我越来越瘦呢？因为各位你知道吗？这些东西呢，事实上是非常优质的蛋白质。你看一下，火锅肉去刷一刷，其实那个是很好、很天然的东西。所以吃 TR90呢，你一定要注意，你越天然的东西是越好，越天然蛋白质是越好的哈，并不是说好像牛排、菲力牛排比较加酱是非常好的蛋白质哈。然后呢，还有什么？还有像生鱼片，所以像那时候我吃了非常多的，这个生鱼片都是非常天然的。所以 TR90非常适合在乳型成功的人吃啊，因为
吃这些的费用有时候不下于那个产品费啊，对，所以各位我们真的在如新边成功边吃 TR90，好不好？好，真的很开心这样哦。但除此之外呢，我觉得最棒的是呢，我们很多人在吃 TR90的时候，一定要记住，蛋白质6份是必须最优先选择的。你一定要先吃蛋白质，先把蛋白质吃完。那有些人会反映说，那这样吃完有点过饱。其实你吃完蛋白质会饿，你再多吃一些那个糖类、淀粉类。淀粉类呢，基本上最好低于1个拳头。很多东西是淀粉类的，你要注意。有些东西你知道它是淀粉，但是它是淀粉类的东西所以这个东西大家要自己去熟悉。但是真正重点就是你的蛋白质先吃够足量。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还是一样，你不要让自己有太长时间饿，你不要很多人常听第一餐、第二餐要吃嘛，所以他第一餐呢就是9点吃1份糖类1份淀粉2份蛋白质，第二餐12点又吃，所以他前面吃的超饱的，可是接下去他从12点到晚上6点才喝奶昔然后晚上12点1点才睡觉，这样子的话，当然你身体就会属于忽吃很多、忽吃很少的一个阶段，这样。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我那时候在吃的时候，因为我自己的作息的关系，所以我自己是怎么吃的呢？我自己是把它蛋白质拆成21来吃，因为我早上8、9点起来，所以我8、9点先吃1份糖类跟2份蛋白质，中午其实只吃1份蛋白质，到5、6点的时候再吃1份糖类跟2份蛋白质，到晚上9点多的时候再喝奶昔，到凌晨，因为我是凌晨1、2点才睡觉。所以基本上来讲，这样子吃下来的话，你不会吃很撑，你不会吃很饿。所以我觉得说，其实真重点是你一天一定要想办法6份蛋白质非常的平均的分配起来。那当然你如果作息是6、7点起床，12点吃中餐，6、7点吃晚餐，10点睡觉，当然你按照公司的，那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但不然的话，你就是第一个，你每天6份蛋白质最好平均分配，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第二件事情是先吃蛋白质会饿，再吃那个糖类，就是所谓的淀粉类，然后其他还会饿的时间多，吃完还会饿就吃蔬菜水果来当做补充。那睡前4个小时不要进食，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式，可以跟大家分享。所以当然就瘦得非常的好，这样那我有个下线伙伴呢，前几天他跟我讲说，他说上线你那个真的是换了一个人呢然后我还想说有这么夸张吗？这样子不要好像大家都觉得蛮夸张这样所以各位你瘦下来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不要忽略你瘦下来真的可以变很帅这件事情因为大家很难接受所以大家瘦下来的成绩就非常的好。包括穿西装，这个西装都是重新买的像 Benny 他说他瘦下来的时候多买了4套西装这样所以这也是进如新的优秀领导者，瘦下来可以有非常好的一个成绩。可以很开心的去换装，你的休闲服你的西装服都可以非常的好看这样那不管说你今天，所以我觉得很不错，因为其实很多人看我会看不出来我35岁，因为很多人会以为说我大约可能只有27、8岁左右，就是因为瘦下来的一个关系那来跟大家再分享一下，这个也是我们大中华区的一个伙伴那他呢从原本的长这样瘦下来之后呢。它的肌肉什么线条都出来所以非常的棒。其实 TR90呢，你好好吃是一定会变瘦，但你可能必须先忽略你的体重体脂的。有时候体重体脂一开始没有那么的快，但是你一定会身形会先做改变。大家其实要有一点耐心跟信心的这是我们一些伙伴他吃10天的时候的效果。那我蛮建议大家呢，在跟客户或者自己在吃的时候呢真的需要一开始真的需要搭配一些运动，因为你要有效果所以呢，我再次看到一个新嘛，他说他他几乎每天都做20分钟的运动，他瘦非常好那基本上来讲，我蛮建议跟客户沟通说，其实15天用7来饮品嘛。你说不然你2天跑30分钟好了，我觉得可以这样跟他建议。等他发现15天他有跑步效果很好，就说那就持续下去吧，对不对所以帮他养成一个运动习惯，我觉得非常的好。那这就是我们伙伴，因为 TR90目前为止也才吃一阵子嘛所以说其实他们都会有身形上非常明显的一些影响包括说肚子也好然后腰腹这一位也是我一位伙伴，因为他的侧面其实都瘦得非常的好那当然我觉得最棒的就是其实当这个商机来临的时候，很多人的货是真的是不够的像这是我一个微信有一个朋友，他直接就订购了6套直接就给了我39万元的那个支票，就
放在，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棒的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个商机真的是无限大哈。那我觉得说跟大家分享，在 AGI 的这个商机的过程中，我觉得大家真的要很敢的梦想，很敢的勇敢去做。我其实很感谢一家，因为我觉得如新的领导者，包括说我们的上线们、我们前辈们，他们都秉持一个善的力量的一个出发点哈。善的力量不是做给别人看，善的力量不是口号，也不是说我们公司了不起有善的力量。善的力量是你真的想变成一个从善意为出发点的一个人。这是我来美国你会学到最多的一件事情哦。他们真的都是无私的贡献付出，即使已经完成自己的梦想，他在这个地方努力的是为了完成更多人的梦想哦。那我觉得也很开心的是，这是我为自己完成的梦想。那这是我为我父亲呢，哈，在今年父亲节买给他的那个他完成我其实很感谢如新。我的父亲是个医生，但是在921地震之后呢，我们家其实的收入没有那么好了。其实各位要完成梦想，不是只要有钱而已，你要有。你内心都要有一种安全感跟稳定感，而如新可以给我们这样的安全感、稳定感。就算你手头有100万美金，有50万美金，有时候你没有安全感，不敢去完成自己的梦想的。但是就如新，我觉得说帮我爸他是有收入，他有钱的，但他不敢完成人生这种梦想，只是一台宾士车而已，因为他懂传统的生意，他觉得他留着钱，留待他未来。不管说退休或什么，但是因为有如新，所以我觉得说，不管现在多年轻，其实不要认为说你时间很多，因为你的父母亲的时间是不能等待的哈。因为你再过5年，再过10年，你去想想，你父母亲都几岁了哈？所以我觉得说，要为了自己所爱的家人哈，更努力去付出哈。所以这是我爸爸开心的笑容哈。我爸爸当初都买给他都说不要，因为他很省钱。父母亲并不是没有梦想，他是不太敢想，你知道吗？但是一旦买给他，他那个笑非常开心。真的笑得非常开心哦，然后就拍照啊，又什么之类的。那当初买给他就说不用，所以我就带他去看车，看一看，他就当场就说好像蛮不错的。我抓住那个时刻，我要去那个提款机汇了宾士车钱去他的户头，说已经汇给你哈，所以不能反悔，这样哈，很开心嘛。那最棒的是呢，我们明年可以一起去环游世界之旅，而我母亲呢也跟着我一起去环游这个世界，我觉得很棒哈。那我觉得如新都有很多的惊喜，明年我相信有很多的惊喜哈。那当然，基于如新不是为了自己的梦想，而是当今天我们在一个爆炸成长期来临的时候，你可以快速的帮助你很多的伙伴完成他的梦想哈。那时机的重要性，如果你有10只 iPhone 5S， 你会怎么做哈？你只卖给客户没有用的。但是呢，你如果找10个人开通讯行，你可以让这通讯行继续再扩展下去哈。那第2次预购，如果你有10只 iPhone， 你这样子扩展下去的情况之下呢哈，你可以教他去开通讯行，所以自己拥有 TR90跟拥有 TR90一套去当做自己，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哦。所以说，当正式上市的时候呢，你每个人都有很多组织，所以抓住220，抓住明年3月份的预购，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哦。也抓住这个商机呢，你可以同时帮你的很多伙伴们完成他的自己人生中的梦想，这样哦。所以最后呢，跟大家分享是呢，其实在我们即将迈入500强的一个企业，即将进入一个上市公司的企业的时候，我认为呢，我们的未来是非常美好的。也希望大家借由 TR90呢，可以完成自己的梦想。谢谢大家。